你是不是咳了2、3个礼拜还不好？吃了感冒药也没用，小心，这可能是行走的肺炎霉浆菌。要怎么分辨是不是它？有3大特征，记起来。第一，大多是干咳，或你的喉咙超级痒，但是没有痰。第二，你的精神通常很好，还能够上班上课。第三，它非常的顽固，咳2周起跳是基本盘。注意听，一般抗生素其实杀不死它，所以如果医师开了药给你，千万不要觉得不咳了也就停掉，一定要吃完整个疗程，不然一旦产生抗药性啊，下次发作就真的没药医了。你也咳很久了吗？留言告诉我你的症状，叮当一下，健康不怕，追踪我英法健康不迷航，高龄医学最在行。